朋友早晨好，今天青城最低气温4度，最高气温20度，今天比昨天高6度。目前有雾解除了大风蓝色预警，是好多天没有的气象。对于青城来说，没有大风的天气，整个世界都明媚了。今天是周六，我在上班时，好多年都没有休息过，感觉上周的工作还没有做好，还有遗憾，不能与自身的平凡和解。认为活着的意义在于优秀，不敢放松，只有忙忙碌碌才能心安。稍有休闲，便认为是浪费时间，又没有什么爱好，除了写点东西就是喝酒，没有什么闲情逸致，把周末也过得昏天黑地。现在闲暇下来，感觉没有班可上的人，又没有爱好的人是孤独的人，是一个不会自爱的人，匮乏贫瘠，懂得自爱的人丰盈滋润。所以匆匆忙忙一辈子，当慢下来的时候，倾听内心的声音，并对自己说，我要开始学着爱自己了。可是又不知道怎么爱了。现在虽然没有什么负担，也不再委曲求全，也不用逢迎奉承，接纳自己的样子。人生本就不易，不必求全责备，不必严苛挑剔，优点缺点都是自己的一部分，统统笑纳。平凡与优秀没有绝对的标准，悦纳自己的平凡，在平凡中靠近那个理想中的自己。说是说有几个人是自甘平庸的，为了爱的人，为了子女也要混个人模狗样的。作为过来人，对上班的人说，周六可以休息了，是允许自己偷得浮生半日闲。学会在繁忙中寻找平衡，为自己留出一点时间，哪怕只是静静地坐下来，发会儿呆，喝杯茶，听听音乐，看看书，或是闭上眼睛，深呼吸，感受自己的脉搏和心跳。8项规定，上班期间不允许饮酒，周六了可以野炊小饮，在熙攘与琐碎中保持淡淡的喜悦和情感的寄托。这些简单的动作是对自己的尊重，是对生命的敬畏。对于我们这些没有班上的老人来说，周六不用给子女看孩子了，可以坐在一起吃顿饭，或拉出去转一转。就像我出去走走，找点文学创作的素材，挖掘历史的遗迹，看看遗老遗少，让自己成为内心平和与精神富足之人，用爱灌溉滋养，满心欢喜。真正的优雅是活在自爱的基础上，懂得自爱的人，不但自己活得自洽洒脱，也能将这种松弛传递给身边的人。请记得，无论生活多么忙碌，无论外界多么喧嚣，都要好好爱自己，因为我们值得。愿我们都能用爱点亮生活的角落，在生活的节奏里不疾不徐，优雅通透，乐观地过好一天的生活。朋友，吉祥如意。